哎，真的还是不太好选，到底应该是蓝色找经理解释，还是红色找华多多对峙呢？我们先来请企业家做出你们的选择。 哇，7:1，我看了这八位企业家，也就潮汐的气质和人品能够跟华多多开撕。哎，我觉得是这样的，有些事情啊，正本清源，到底是谁的事儿就找谁说清楚他，省得别人在背后议论你，你蒙受了不白之冤。可是大家伙都已经议论开了，华多多这样的话呢，其实应该做一个惩戒。说实话。 在公司里边，你可以去说一些八卦，但是涉及到业务、涉及到人身攻击的时候，你不能乱传。我觉得您真的不懂这样的女孩子，就是胡搅蛮缠和把小事儿放大，就是他们天生的本事。哎，西哥怎么能不懂华多多呢？啊，嗯，我懂了。对，那是因为你不懂我。传八卦这件事是他的幸福来源。 就是对他而言，这件事情就是他很有意思。我觉得找华多多这件事情毫无意义，为什么？因为是华多多把这个客户气走的，而华多多呢有一句散播是这个叔叔给气走的，所以说这件事情你找他有什么意义呢？所以说你们俩之间矛盾应该由上一级来调解来知晓。所以说应该找经理。哎，提到上一级，专家在这儿，陈琪姐。 你选择的是找经理解释，按照他的风格，他应该找多多去啊。嗯，要风光到底，直接找他去比拼一下。<笑>我稍微思考了一下，我决定选，就是找华多多对峙。你也要变？对，要变。理由是什么呢？理由就是，我觉得这种矛盾不要去向上面去，就让人很讨厌、很烦。不行啊，私下解决。按照你之前的逻辑，你得找中层啊。 中层得帮着员工分担一半的责任，中层可以向下去解决问题，而不是下面要一定要找上面去解决问题。那我问你了，这逻辑是反的。哎，我今天就跟你杠上了。如果说李叔叔他去找经理解释的，请问他的直属经理该怎么处理呢？如果他来找我解释，我就问他啊，首先我会打他一就是打他一大板啊，这么点小事你需要找我解释吗？你自己处理不好吧？哪有这样的经理？还没有这样的。 这个对不对？这还没涉及到什么金钱呀、业务具体的流程，只是别人嚼了一下舌，跟你的，你那跟脆弱的小神经都受不了了吗？对不起，我陈总，你真是两面派哎。作为经理，先要了解真相。刚才还说的，我中层管理者要背所有的锅，承担责任。哎呀，不对我的下属要怎样怎样多。这要分事情，然后现在又说这点神经来找我，你什么都找我，我要你干嘛？你这不是对上一套对下一套吗？大老师刚才问了这个问题了，我已经回答了，回答很清楚。哎，又把锅甩给我了，这个中层又把锅甩给我了。我不想认识他，我觉得他已经自己情理出不来了，真的，录到现在啊，我有点被他搞崩溃了，就是一会儿是一个鸡血。 然后一会儿又是推卸责任，你变成那个甩锅侠了吗？对于上司来说，上司你看我中层承担责任，对于下属来说，你这点小事来找我，这典型的不沾锅，知道吗？陈一峰，其实他现在就是一个从善如流的人，就是他现在开始学会站在这个所谓中层管理者的角度想问题了，并没有，并没有，人家想给你告辞了。 告辞！我不给你资格。我想说的是什么呢？就是因为你第一轮，陈一峰，我跟你说啊，你把前两个字去掉，你以后江湖上人称疯。对，疯哥，疯哥，他把自己所有的肚都堵死了。对，疯子，疯子啊！其实我至始至终都没有变化，变化的是什么呢？你们根本没搞清楚，变化的是剧情。第一次的人设，他的人设是对的。 第二是吧？第一次，所以第二第一次错的是谁？错的是那个经理。第二次他的人设，他人设是错的，对的是这个经理。<笑><笑>给自己让懵了。<笑>你现在是我刚刚说的，哎，兄弟，疯子，你听我说一句，你现在。 就是你绕得明白，你这逻辑吗？我绕得明白。哎，中国有大几亿的观众看着这期节目呢啊！大老师，其实我今天也有点懵，我懵啥呢？就是我明明觉得自己是对的，为什么大家都来反对我？谁能告诉我到底错在哪里了？就是我没有错，错的是整个世界。对。<笑>